滚筒洗衣机出现这样的故障代码，其实非常的好修。就像这一台，看我2分钟搞定它。我们看一下小天鹅的显示的是130。那么首先我们要确定它的故障是什么含义。如果不知道的，我告诉大家一个非常简单的方法，那就是拿出你的手机下载一个软件。什么软件呢？看好在这里维修助手，就这个小东西然后点开，在这个地方有个故障码查询，然后在这个上边输入咱们这个品牌的小天鹅然后点一下，在这个地方输入这个故障代码130，看一下，洗衣机启动后尝试6次锁门失败，那说明是什么？门锁故障。知道故障就简单了。现在我们来验证一下，看它是不是门锁问题。我们先把这个门锁给它拆出来，拆出来之后发现这是一款 PTC 的延时门锁。像维修门锁故障，咱们手里不需要有同款的门锁，我们只需要知道它哪2个角可以单接，就能快速的判断出是门锁故障还是电控板故障。像这款门锁，咱们直接拿出咱们的资料，找到 PTC 延时锁的单接方法找到同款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延时锁，像这个型号的，它的角号这个地方有132，3个角。从图纸上可以看出，这个门锁它的3角和2角它是一个开关角知道它的结构之后，我们只需要拿一根导线就能判断出这个门锁它是好还是坏。关于这个小工具最近给我的粉丝申请了一个福利，就是说没有升级的朋友现在有福了，本来29块9一年的，现在只需要在升级的时候输入我的名称小刘家电直接点验证，你会发现它的年费直接变成9块9一年，还是相当划算的大家没有的抓紧时间了。那么现在我们就把这个线插到3角和2角上面来看一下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插上之后，我们这个时候对洗衣机进行试机，然后把这个电给它插上，然后调到单脱水上边调单脱水，然后按启动，看它能不能转起来。我们稍等见证奇迹，看一下能不能转。好，我们看到没有？这它就转起来了，这说明咱们这个门锁的问题就已经解决了。那只要单接了，那能行的那就是我们的门锁的故障，直接换门锁就行了。